幸福富裕文化餐厅，这一看就很好啊。这个一看就是老字号，对呀、啊，像百年老店的。这也不能设计这么大个店啊。I think this one real. Yes, 我也觉得。Yeah, of course.而且你看那大姐都是很专业的，啊，大姐的身体也是有招牌的。我觉得有一点装饰的感觉。啊？人少忙不过来。啊，谢谢你，老板。老板，你这个店很富裕啊，好多年了吧？没有，就去年的端午节才开的。啊？像百年老店。大姐，你干几年了？哦，零几岁？他说年一年多。哦，确实是，去年端午节，一年多呀，可不是一年多。老板，你那个店很大哦，那一个月是不是很贵啊？不贵，我自己的物业。哦，是你自己物业？哇哦！去年做之前都在干什么呢？我以前是龙舟队的队员，然后我是教练，因为受了伤，那我就退下来。我父亲，我跟我妈是以前是这里这条村跟旁边几条村有名的做那个龙舟饭的大厨。啊，你父亲和你母亲是大厨，所以我要做龙舟饭，开这个店，推广我那个龙舟文化。是你们的文化标志，香港也是，每一年我们都有爬龙舟的。对啊，我们顺德队经常在那边冠军的。但是划龙舟就很晒啊。晒啊，他们你知道几点钟训练啊？早上9:30到12:00，2:30到6:00。哇，最晒的时候。那为什么非要划嘞？荣誉啊，对，荣誉啊，代表我们这条村呢，我们要荣誉，是不是啊？啊，就是那个拼搏的精神，就代表我们顺德拼搏的精神。好感动。你们村里现在的年轻人，他们爱划龙舟吗？辈的喜欢，喜欢。他们愿意留在这里工作，还是他们都经常出去了？啊，不管谁在外面工作，都要在节日的时候，他们肯定回来，因为很热闹的，很多人在看，很多人就是村里面。打比方，我们搞龙舟宴了，哎，帮我留10桌，你家要10桌，有家要5桌，一摆起来，1000人。1000桌，500桌，这样，好厉害！这摆在外面吧，摆在那个丰年路，对，是的，所以龙舟饭具体里面指的是什么？其实龙舟饭呢，香港人也知道，我们一般广东人请人家吃饭，请你吃九大鬼，九什么？九大九仔九大鬼，九大鬼。九大鬼是珠江三角洲地区一种对宾客表示尊重或者代表着喜庆的一种筵席方式。客家人称呼九大鬼为九子蝶，寓意九子登科，长长久久。它主要是由制式形成的，以盛装的这些物品菜品来看，都是选用当地人认为最好的菜肴，能够吃出丰收，吃出自己的富足，也吃出各类菜品所带来的美味。九大鬼其实也是九大碗，里面所盛放的菜品是根据时令季节、根据庆典而不同的。在龙舟季节所盛装的主要是这个季节的一些时令食材，是一种仪式，一种待客之道。哎，我们的菜来了，我们的龙舟饭，哇，好丰盛，哇，太幸福了。哇，好好看哎！这是什么呀？生，这是我们吃龙舟饭第一道菜，风生水起。我国很早就有吃生鱼片的记载，顺德将这种文化保留得较为完整，一直流传至今。顺德的鱼生惯用草鱼制作，提取脊骨和细刺的草鱼片，薄如蝉翼。然后先拌上油和盐，锁住鱼肉的鲜嫩，再加以各种姜、蒜、榨菜、柠檬草、洋葱等佐料一起搅拌，以后鱼片便附着了这样的美味，爽口弹牙，捞起捞起，捞得风生水起。一定要捞起，来年呢就风生水起了 啊，什么都顺。啊，来，我们一起快点捞吧。等一下，等一下，我们先放点油。酱油 ，OK。姐姐们捞起，好嘞，现在就可以了。1、2、3，捞。对，捞捞捞。要讲好的话。讲好，意捞起捞起，风生水起。捞捞捞捞捞捞。师傅捞，师傅捞，发大财，身体健
康平安。可以了，孩子都健康平安，老公都越来越帅，我们都越来越漂亮，家长都身体健康，老板都生意兴隆，节目收视长虹，还有啥事儿？可以了，可以了，你们再捞就弄熟了，快开始吃。嗯，哇，好脆。对呀。哎，这个鱼真的超级超级凉爽，真的好吃啊！嗯，太好吃的捞完，好吃啊！嗯，跟我们马来西亚那个捞鱼生是一模一样的。我们那个是用七种不同颜色的菜加在一起，然后加一些小零食啊，一些花生啊，也是这样捞的。哦，嗯，这个是大吉大利啊，这个是真的。嗯，奉承四杯鸡。四杯鸡不是三杯鸡哦，四杯鸡。四杯啊，一杯酒，一杯糖，一杯酱油，一杯油。哦，四杯鸡，大吉大利。嗯，这个鸡太好吃了，嗯，真的好吃，对，这太入味了。它那个鸡真的是，你觉得那个烤乳鸽来讲，鸡肉的火候也刚刚恰到好处，因为它有那种很筋道的感觉，对，它又没有太烂，又没有太硬，然后它是那种偏甜一点的，但又一丝丝酸的酸甜口，非常的开胃。啊，你看芝芙又吃了很固的了，天哪！这个是我们那个龙盘虎踞嘛？啊，龙盘虎踞，哇，这个好漂亮啊！这个做的，这个鳝鱼好长好大哦。啊，这个哈哈大笑吗？哈哈大笑，大笑啊！哈哈哈哈哈！吃完就哈哈大笑。这个天丁发财，我觉得这个天丁发财看着相当不错。这个嘛，天丁嘛，我一点都不想听。发财可以，你都三个了，算了。还有我们一个甜品，就是步步高升啊。这个是白糖糕，我们也叫云叫糕，这个是很有历史的，这个是我们的顺德的也非遗产品。对，还有点烫，巨好吃啊。嗯，倩倩，你是吃哭了吗？没有，幸福感，好好吃。怎么好吃？待会儿就是很原始的那种米糕的味道。真的，还好吃这个，是不是？越嚼越甜。倩倩，我们难得看到倩倩那么丰沛，是不是现在变成你的最爱了？你做的。你以为它是馒头，它其实是甜品。你以为它是甜品，它其实是艺术品。哎呦，这个你以为它是艺术品，哎，还真是，因为它是非遗产品。哎呀，说得好。这些菜基本上我们顺德很多妈妈都会做的，就是四杯鸡啊，那个罗西沙这种，我们顺德人人皆厨啊。嗯。那给我米饭。呀，各位姐姐有一个龙泉饭，米饭在啊，龙泉饭主角就是来了。哦，这个好吃啊。那这里有三种米，一种是野米，一种是泰国香米，一种是糯米。哇，三种米一起弄的。以前我们龙泉饭呢是糯米饭，现在生活富裕了吗？富裕我们的材料也多一点。哦，龙舟饭其实是当地以村落为单位，拿出自家所拥有的一些食材，主要是干货，比如虾米、咸肉，以及一些现成的新鲜的鱼干等等，将它们与米煮在一起，给划龙舟的健儿，也给为其打气的本村人吃。而现在已经演变成显示村庄特色的龙舟饭。
龙舟饭的味道丰富，并且实用方便，它体现了我们大家力往一处使，劲儿往一处用，争取最大的成绩的一种团结互助和拼搏的精神。你们先尝一下。三种米啊，哇，这里边还有那种咸菜的感觉，对，那个菜谱哦，你根本停不了，舌尖跳舞哦，天天想你，哎呀，天天想吃你，能开开心心的吃一顿饭，多么有幸福感！我们来来来来一点，分太好吃了。我记得我来之前我说我很饱了，我们像饿了一整天的一群人一样。我第一次看到鱼肉用香茅这样焗它，其实你们马来西亚用香茅炒很多嘛。嗯，对吧？越南也是啊，越南也是，泰国也调料。嗯，那会儿够了。嗯，哇，可以啊，这位少女。我天哪，一直在吃。师傅，祝你成功长十斤。啊，中国的美食怎么样？真棒！特别棒，特别棒，嘎嘎香，And 我胖，你也胖了，好棒，我胖，好棒，我胖了。师傅，师傅，你有吗？哦，看到了，看到了，看到了。My baby food. two hours. 两个小时就那么大了，太疯了！一群妙龄少女在这表演什么？真的是太疯了。我今天真不能再吃了，大家。我也觉得你不能再吃。哎呀 ，I'm too full。师傅，师傅都开，我真的没有地儿了。